看见花花和叶被无人机吓到乱窜，才明白无良游客究竟有多过分。近日有游客为了节省排队时间，竟直接在6号别墅里放起了无人机，发出的嗡嗡噪音令花叶姐妹恐惧不已，立马跑到后花园里躲了起来。荷叶害怕地钻到树下的草丛里，并不断发出声音驱赶着未知的危险。花花则想要爬到大树上躲避，尽管因体重的增长爬起来非常吃力，但出于恐惧还是很努力地继续往上攀爬。能看出花叶姐妹是真的被吓到了。谭爷爷听闻火烧火燎地跑了过来，满脸心疼地想要把花叶姐妹叫回家。然而就算无人机引发了如此轰动，背后主人却始终没有让机器撤离现场，以至于谭爷爷无论如何呼唤和安慰，花花叶子依旧恐惧地躲在角落不出来。于是安保大哥在其他游客的帮助下，直接超网把无人机击落到了地上。看到这一幕，周围游客纷纷拍手叫好。事后基地第一时间找到涉事游客，据说还将其交给了帽子叔叔处置。要知道园区内是禁止无人机飞行的，只因大熊猫通常依靠听觉感知周围环境，它们的听力比人类更为敏锐和灵敏。无人机声音对熊猫来说像在耳边爆炸一样，而这也不是花叶首次被游客叨扰了。这天花花正躺在木架上睡觉，谁料一不良游客为了让他起来营业，竟拿食物砸在了花花身上。醒来的花花好奇地嗅闻着食物，甚至用嘴叼起来想要尝一口。好在收到游客通知的谭爷爷及时赶到现场，用小苹果和窝头转移走了花花的注意力，才避免了一场潜在意外的发生。真不知道不良游客究竟想干什么，明明熊猫馆外到处有禁止投喂的标识，却总是自顾自地做一些冒犯举动。更有甚者还故意戏弄大熊猫。当初外场气温很高，叶子被热得躲到草丛里纳凉，谁料游客竟然播放谭爷爷的录音，只为把荷叶吸引过来拍照。平日最听爷爷话的荷叶听到后，即便热得吐舌头也屁颠颠地跑了出来。可他翘首以盼了很久都没发现谭爷爷的身影，失落的叶子便顶着高温坐在地上等待。看不下去的粉丝将此事告知保安，这才阻止了不良游客播放录音的行为。而谭爷爷也把荷叶喊回家吹空调去了。只能说真正爱熊猫的人绝不会为一己私利而去挑逗它们。更过分的是一些搞熊猫歧视的人，当初荷叶只是站在了花花身前，竟然就被游客几次三番的无情驱赶。或许游客是想给花花单独拍照，但对于有4岁孩子智商的荷叶来说，却是无缘无故的嫌弃和恶意。只希望各大基地动物园都能加强管理，为国宝们创造更舒服安全的环境。